哎，好重啊！哎呀，我拿一个大点的，就是可能有点小。我还有个链子，还金项链，意外发现。韩国海域发现中国古沉船，出土2万多件精美的瓷器，其中近60%出自龙泉窑。专家保守估计，光是这些瓷器就价值上百亿人民币。为了将这些宝贝占为己有，韩国人恬不知耻地为这些宝贝进行了申遗，还专门修建了一座博物馆，用以陈列展示这些文物。然而文物上的汉字却狠狠打了他们的脸，让他们尴尬不已。可即便如此，韩国人还是不打算归还文物，并宣称这是古代中国向他们进贡的贡品。那么中国的古船为何会在韩国海域附近沉没呢？这些文物最后又归谁所有？时间来到1976年7月的一天，韩国新安海域的一位渔民无意中打捞上来6件完整的青瓷器，并把它们带回了家。不久后，渔民的弟弟来看望他时，发现了这些青瓷器。弟弟认为既然是从海底打捞出来的，那就是一件古物，应该上交给文物管理局。当局收到瓷器后，发现这些瓷器都是十分珍贵的宋元青瓷，于是立即联系兄弟2人了解情况，并给他们颁发了100万元的奖金。1976年9月1日，兄弟2人利用三角测量法成功找到了发现文物的确切地点。当地文物局立即成立了一支考古队，并邀请海军潜水员对该海域进行试探性打捞。在首次的打捞作业中，就有近2000件文物被打捞出水。这些文物包括大量珍贵的瓷器以及各种金银玉器，这让韩国专家们兴奋不已，因为他们还从未见过如此精美的瓷器。有了第一次的成功经验，韩国专家迫不及待地进行了第2次打捞。这次他们又发现了数量众多的铜钱，铜钱上刻有纯化元宝和智大通宝的字样，这就说明这一艘沉船应该是来自中国的船只。随后出土的一件文物更是印证了这一点。这件文物是一件青铜铭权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秤砣。这个秤砣的2面都刻有铭文，分别是庆元路和庚申。庆元路是我国古代的一个地名，位于今天的浙江省宁波市，而庚申则是我国元朝时期的一个纪年。然而韩国人依然不承认这些文物是属于中国的，他们对外宣称这是中国向他们朝贡的贡品。于是自1976年10月开始，在以后的几年里，他们成功地从沉船中打捞出数以万计的珍贵文物。在他们最后一次打捞时，还发现了多达800多万枚的古代钱币，重量足足有28吨重。这些钱币的类型横跨宋元两朝，至于它们的用途，学术界至今还众说纷纭。有人说是用来交易的货币，也有人认为或许是航海时用的压舱物，甚至还有人认为这些铜钱是用来熔铸佛像的材料。就在专家们还在为铜钱感到困惑时，潜水员又在铜钱的下方打捞出了许多奇怪的木头，这些木头坚硬如铁，上面还雕刻着文字。经过实验室取样化验，发现这些木头都是成色上好的紫檀木。众所周知，紫檀木是一种顶级的建筑材料，自古便有1寸紫檀1寸金的说法。因为紫檀木的生长周期非常的长，需要几百年甚至上千年才能成材，所以紫檀木才如此的珍贵。更何况这些紫檀木还是没有经过加工的原木，因此就更加价值连城。据事后统计，新安号上总计打捞出了1017根紫檀木，价值不可估量。那么这艘满载货物的宝船为什么会在韩国海域沉没呢？它的目的地又是哪里呢？漂亮，完完整整。漂亮！哎呀！韩国发现一艘中国古沉船，文物价值上百亿人民币，共打捞出水2万多件珍贵文物，其中60%来自龙泉窑的精美瓷器，以及800万枚重达28吨的古代铜钱。那么这艘价值连城的宝船为什么会在韩国海域沉没呢？它的目的地又是哪里呢？为了查明真相，韩国方面决定将沉船整体打捞出水，然而他们却并没有能力将
将沉船打捞上岸，只能跑到中国求助我国的考古专家。最后在我国专家的指导下，沉船终于被打捞出水。这艘在海底沉睡了600多年的宝船已经被海水浸泡得像棉花一样脆弱。经测量，新安号沉船长34米，宽11米，重达200吨，是世界上现存最大最有价值的中国古代贸易船，也是现存最古老的船只之一。船体内部采用了我国当时所独有的造船技术——水密隔舱。水密隔舱可以使货物分舱储存，不但便于装卸和管理，还具有很好的抗沉性，即使船身进水，也不会对船的整体造成毁灭性伤害。通过对沉船残骸的研究，考古专家发现了一些端倪，船上的排水孔竟然全被打开了，这样水密隔舱就失去了作用，船体也没有了抗沉性，这显然是有人有意为之。也就是说，新安号之所以会沉没，其实并不是一次意外，而是发生在600多年前的一桩人为的犯罪。至于罪犯是谁，专家们也不得而知，或许是遭遇了海盗，或许是船上出现了内斗。总之，新安号的沉没并没有我们想象的这么简单。那么它的目的地又是哪里呢？为了得到答案，专家又仔细研究了打捞上来的文物，终于在一批竹简上找到了一些蛛丝马迹。这批竹简虽然已经被海水浸泡了数百年，但上面的字迹依旧清晰可见。许多竹简上写着东福寺和卫门次郎的字样，再加上此前出土的青铜铭泉，专家们大致捋清了这艘沉船的来龙去脉。原来它是一艘从我国的宁波港出发，前往日本京都东福寺的商船。根据历史记载，东福寺在1319年的时候发生过一次大规模的火灾，导致许多建筑和佛像被毁，因此他们为了重建东福寺，从中国采购了大量物资。沉船中数量众多的钱币其实是用来熔铸新佛像的，而那些还未加工的紫檀木不仅可以用来打造家具，还可以用来焚香静心。至于那些精美的瓷器，全都是我国的外销瓷，大多带有佛教因素。由于订货商是日本的寺院，因此这批瓷器以供器、陈设器和文房器为主，不少为国内博物馆罕见，文化含量较高。也就是说，这艘船从始至终都跟韩国没有半毛钱关系，只是恰好在韩国海域沉没了而已。这一结果让韩国专家很是尴尬，但他们还是没有归还文物的想法，甚至还修建了一座博物馆来陈列展示这些文物，将厚颜无耻的优点发挥得淋漓尽致。相信迟早有一天，这些文物将会回归祖国的怀抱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你对这艘沉船有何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